如果你的生活中也经常需要接触平面设计，那么你一定对 Canva 不会陌生。这个市值突破400亿美金、零门槛就能轻松掌握的线上设计平台，近日开放了全新的 AI 工具 Magic Design 的测试版本。如果你经常也会因为没有设计灵感而影响工作效率，那么今天我来带大家看看 Canva 的 Magic Design 如何来解决这个问题。首先，第一步我们需要登录 Canva 的官方网站，这里面需要注意的是，它官网的后缀是 .com 的。如果你在大陆地区登录 Canva 的话，它默认的后缀是 .cn 的。如果你是用 .cn 后缀登录的话，是开通不了 Magic Design 的功能，这是第一点需要注意的。第二点，我们要选择登录账号，我这里面是直接使用的 Google 的 Gmail 登录的，这里面我没有看到可以使用微信登录的选项，那么代表 .cn 后缀的 Canva 的网站跟 .com 后缀的网站它的账号可能是不通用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选择账户设置，将我们的语言，这里注意需要改成英文，我们要选择这个 English US。 那么接下来我们翻回首页，我们在搜索栏中可以搜索 Magic Design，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部分就是 Magic Design 的beta 版的入口。那么接下来我们需要上传一张跟这回设计有关的图片，比如说今天我们要设计一张面包店的海报，那我们选择上传图片，我们将提前准备好的一张我们面包店的图片进行上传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 Magic Design 帮我们生成了8张图片，但是这里面包含了不同的风格还有尺寸，那么我们首先要给它确定一下我们的尺寸。如果我们这张海报想在一些社交媒体去发布的话，我们可以点击 Social Media， 我们选择一个 Instagram 的 post。 这回生成的所有图片基本上都是符合 Instagram 的正方形的尺寸的图片。我们接下来在 Style 的选项当中可以去挑选风格及配色，然后随便挑一款配色，点击生成。当然这里面有很多的风格可供大家选择，包括一些配色的组合。 Canva 每次都会给我们提供8组图片供我们来选择，但是经过测试，如果你选择相同的风格和色系，每次出来的图片基本是相同的。我相信这主要是由于目前这个整体功能还在测试状态下的关系，相信很快这个问题就会得到解决。那如果我们挑选到合适的图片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来进行编辑了。在编辑页面当中，这里的功能和我们日常使用的 Canva 就基本上类似了，我们可以修改文字，也可以添加一些其他的图片元素。那么首先我们对文字进行修改，这里需要注意的一点是，由于它目前是在英文版本的 Canva 进行测试的，所以它支持的中文字体并不多。如果你本身对字体并不满足的话，觉得它太少了，我这里面提供的方法是把这些文字全部删除，然后将这张图片在中文版的 Canva 里面再另行去编辑。虽然比较繁琐，但如果你想比其他人更早的使用到体验版的功能，势必会在一些方面做出妥协。同样你也可以选择等待 Magic Design 在中文的 Canva 中开放，但目前 Canva 并没有确定的开放时间，根据目前国际形势对我们其实并不友好，所以我对中文版 Magic Design 的开放时间并不乐观。那如果你认为这张图片已经可以使用的情况下，我们点击 Share， 然后选择 Download，可以按照我们要求的格式去进行下载。那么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 Canva 的另一个功能，如果我想为我面包店的重点客户发送一个邀请函，这个邀请函里面要求要有他们每一个人的名字及其他信息，那我们看看 Canva 来如何实现这个功能。
首先我们还是选择 Magic Design。那么同样需要上传这张图片，这里我们需要选择图片的类型，这里我们选择 Card and Invitation， 我们直接选择 Invitation。那这里我们随便挑选一个风格跟配色。那如果我们觉得这张图片不错的话，我们可以直接点击编辑。在这里我们首先先对文字进行一个简单的修改，比如这里我们简单的写一个文字的内容。那么我们接下来要点击 Apps， 然后接下来我们点击这个批量创建的功能。要实现这个批量创建的功能，必须使用 Canva 的 Pro 功能，就是必须得开通它的付费用户。但 Canva 同时也对每一个账号提供了一个30天的试用期，那么大家直接点击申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接下来继续创建，在这个部分我们需要输入它的名字。这里我们也可以选择手动输入，同时也可以将 Word 文档或者 Excel 当中的文档直接粘贴进来，同时它也可以添加定制化的图片。那我们举例，接下来我们选中需要更改的位置，然后点击右键，然后我们接下来选择 Connect Date， 这个部位我们对应的选择姓名，那这个部位我们对应的去选择时间，确定没有问题以后，我们直接选择 Continue， 然后 Generate。OK， 这样的话我们就生成了4张内容不一样的定制化的图片。 Canva 这回其实添加了非常多的 AI 工具，包括幻灯片的制作，还有类似 ChatGPT 这样的文字生成的功能 Magic Write， 但由于绝大部分的功能只是支持英文的，在这里面我就不过多的去给大家演示了。如果你的生活跟工作当中需要使用大量的英文，那么我强烈的建议你去了解一下 Canva 的 AI 工具。如果你喜欢今天分享的内容，请为我点赞、分享、订阅，这样会让算法为你推荐更多相关的内容。我是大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